既然你觉得换弹音效丢失不是问题，那为什么《使命召唤》手游要修复？12号修复了以下8个问题：一、修复了 Strike 45装备快手后空仓换弹时音效丢失的问题；2、修复了极致画质状态下烟雾弹异常碰撞的问题；3、修复了 S365至重尸篇装配红点瞄准镜时开镜视野异常的问题；4、修复了 Echo 致命剧毒战术换弹声音较小、空仓换弹音效丢失的问题；5、修复了弹道刀装配以太迷彩攻击时左侧武器异常闪烁的问题；6、修复了 PPSH4E 胭脂龙飞所幻化后换弹动作丢失的问题；7、修复了 AK117 火龙咆哮典藏在枪匠界面典藏标志丢失的问题；8、修复了凡奶无畏检视音效丢失的问题。